永远在你心目中都是第一位。见到淑珍生气，萧董也没有过多停留，反而是将13等人叫进包间聊事情，将空间让给了生哥二人。你真的要把属于你的一切都让给他吗？现在还有什么属于我的？有的话，也只有我爸在调动那个位置。我关你够久，你别把我再拖进去。见生哥已有退出之心，淑珍也不再抢鼻。随后在酒精的作用下，生哥和淑珍也回到了房间休息。不久后，小静到来，见状生哥很是害怕，他只能先将淑珍放在地上，然后再去开门迎接小静。你怎么过来了？不是你传简讯叫我来的吗？哦，你忘了就算了，那我先走了。等一下，我帮你本票拿回来了。真的假的？我可以进去吗？不用。看着房